好，不过提到这球赛阿根廷的灵魂人物就是他，这回呢队长梅西在比赛中一直这样子会吐我胃不舒服，这样的传闻常常听到。不过世足赛呢这回开幕，不少球迷开始担心他会不会又吐了，身体状况还 OK 吗？好，赶快来观分析这一回哦。其实总教练就说了，认为呢他是比赛产生的心理很焦虑所导致的状况，不过认为还好啦，不会影响呢世界杯的表现。而其实呢梅西这样子呢会呕吐的症状史算一算也很久咯，有3年了。他也承认不止比赛，其实连平常没有在比赛的时候，包括训练啦休息的时候，居然也会呢恶心想吐，就是查不出原因，看来他真的应该要好好放松一下了。